刻意好像有上次的节目嘛？哇，那个廖科义帅啊！啊，那你觉得看到这些新闻，你觉得？哦，人帅真好啊！啊啊，人丑吃草。干嘛要学林峰？对不对？哎，厉害！哎，我不是林峰，我是山东人，我又不是教大家什么，我教大家音乐课。山东人教音乐课，你知道吗？有教 A 大调、B 大调，还有教 C 大调，还有教人家 C 大调。哎，我最喜欢做吃西大屌。西大，那你觉得你看到他的新闻还有什么想法啊？你觉得他还可以再圆圈？廖什么？廖科义。哦，李斯科啊，不是廖科义的。廖科义，你身体真好啊，年轻人上山下海，枕头山你也上了啊？他结婚了吗？离婚了，又结婚了。哎，很多朋友都是收到他的帖子，才知道他离婚了。离婚放帖子吗？没有啊，他又结婚了。啊，又结婚。对啊，要不然哪是结婚了又发帖子？哎，平平安安了，没关系啦。人家身体好，就让他多运动。